总是有一两张牌在这个转盘里面洗不上来。那这种情况呢，我们只需要去检查一下转盘上面的这个鎏金块是不是像这样子断掉了。那如果像这样子断掉了呢，我们就要及时给它更换上去。首先我们把鎏金块给它放在这个安装器上，然后拿出一方生拍板，把安装器从电机边上的缝隙给它穿到转盘底下。接着呢，我们移动这个转盘，把孔位给它对齐，这样鎏金块就可以穿出来了。然后用钳子给它夹住，把安装器退出来。鎏金块上面有个卡扣，我们需要用力的给它提上来，把鎏金块给它卡到位。鎏金块安装好之后，麻将牌会被往前推走，这样子呢就可以正常洗上来了。